弟姐妹们好！消失了2个多月的疯子，现在满血复活回来了，继续我的国外骑行之旅，流浪继续开始。然后我现在呢已经来到了新疆的叶城，我的自行车也拿到手了。之前我从无人区出来的时候，不是放到叶城了吗？完我回家了，回家之后呢就消失了2个多月。至于为啥消失呢，我就不说了，反正是现在回来了，啊，继续流浪生活吧。看我这大脸，这段时间养胖了，实话，啊，胖了好严重。然后现在呢，我就要把自行车找个地儿去修一下。来个刨冰，多少钱？5块，好的。神奇的刨冰，看看这里很热闹。这里。一份神奇的酸奶刨冰，打开看一下里边什么样。里边就是这个样子，冰冰还有奶。现在我们喝一口 ，Go！ 主打就是一个凉啊，酸奶的味道非常的严重，真的。还是挺好喝的，5块钱。兄弟们，你们看看前方这3个警察嘛，在这个叶城的大街上啊，特别的多，不知道为什么。真的，新疆叶城这个地方治安还是比较哇塞的，因为隔一段路就很多这种警察，就是在巡逻。完这边的宾馆、酒店什么的，还也有人，也有那个保安巡逻。治安还是可以的。真的特别可以，1公里几百米，那就3、4个警察，反正一堆的在巡逻，特别多，特别多，治安特别好，真的，不墨迹了，修自行车去 ，Go！ OK， 到了吉安特，就这里。然后黄油光这里面机器，然后把它给压死，下面移到了啊，黄油大功告成。兄弟姐妹们好，消失了3个多月的我，今天出现了。现在我已经回到了新疆，从新疆的叶城正在赶往新疆的塔县。就是红旗拉普口岸的国门，因为我要骑行巴基斯坦嘛，所以现在我正在往塔县、往国门那里去赶。今天呢，骑了40公里，我只想说，好累，真的好累，因为这3个多月，消失了，然后我体重严重上升，长了几十斤，所以骑自行车感觉特别的累。今天是第1天骑，然后只骑了40公里，我没敢多骑，我怕身上疼嘛。然后现在这里呢，离叶城40公里吧，然后到塔县还有400多公里，挺远的。然后呢，我的计划是骑巴基斯坦，然后在那叫伊朗，然后阿富汗，然后亚美尼亚什么的，我是这么打算的啊。但是后期这计划没有变化快，还不一定呢。但是暂时这几个地方先。现在呢还在新疆，还没到巴基斯坦，还有好远呢。然后呢，回来了，现在这个地方呢就是新疆，这个地方灰尘太大了，全是这种土，看，这种土它就是也烟特别大。它的是国道、县道，看这土。都是这个样子，冒烟咕咚的，看，
然后这种沙子，新疆这边的土，它灰尘是很大的哦，不知道为什么。然后呢，这是我一车的装备，哇，比之前比在无人区的时候东西还多。看看，这是我买的馕。然后今天呢，我就在这个小房子里住了。怎么说呢？反正是身体很不适啊。我这里全是膏药，给你们看一下。我现在我这赘肉好多啊，看这里，然后还有这里，贴的全是膏药。胖了几十斤，然后哎呀这肉，哎呀咕噜嘟了的，很难受，骑不动。但是没有关系，我感觉骑着骑着就会没有吧。身体也是特别的难受，生病了啊！我也不说是什么病，我回来了。然后兄弟姐妹们，阿峰继续带你们环游全世界。然后呢，看到阿峰的视频呢，给我点个赞，加个关注，评个论。还是那句老话，男人一定要猛，不行。感谢。